今年春天你啥都不种，也要种点这个火遍大江南北、比牛羊肉还好吃的紫苏。紫苏具有特别的香气，并且营养丰富，炒菜做酱，美味下饭。用它泡茶，茶香四溢。关键种它也特简单，撒种就可以，很快就能长出一大片，可以多次采收，年年生长。家里阳台小院随便种上些，满屋飘香。现在正是种植的好时候，喜欢的赶紧种起来吧，种子就放在下方链接了。